10月1号，也就是明天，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日子。那在中国的观众朋友可能会说，我知道，我已经为黄金周的8天假期做好准备了，这个班咱们就先上到这儿。那还是先和咱们国内的朋友说一声假期快乐。但是大家知道啊，大洋彼岸的美国可是一点都没有放假的心思，一边是美国政府可能要关门大吉，另一边是特朗普的新一轮关税重磅来袭。那这波操作对于市场来讲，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影响？点个赞，咱们马上开聊。先说政府关门，感觉这件事儿好像隔几个月就要来一次，都快成华盛顿的保留节目了。但是这一次和以往不同，它可能会直接打乱美联储的降息节奏，因为一旦关门，原定于周5发布的非农，还有就是10月中旬的 CPI 和零售销售都有可能推迟发布。大家知道美联储的降息之路正走到一半，结果最关键的数据可能全没了，这和蒙着眼睛上高速没有什么区别。市场最害怕不确定性，短期波动难免增加。好的，那如果说这个政府关门还有一丝丝的不确定性的话，那另一个10月1号开始的事儿就是实打实的暴击。新一轮关税即将生效，其中进口药品税率高达100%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医疗开销就像是平时家里的水电费，算是刚性支出。那这笔钱一涨，会直接推高 CPI 和 PC 通胀里面的医疗分项，等于给本来已经非常顽固的通胀火上浇油。别急，还没完呢！橱柜、卫浴、重型卡车也在清单上。这些虽然不直接是出现在咱们平时的这个购物小票上，但是他们还是会拉高建筑、住房，包括运输业的成本。那企业2条路，要么自己咬牙硬扛，利润变薄；要么呢就把账单往下传，最后还是消费者买单。这样本来就纠结的美联储更难做决定了。那现在2大事件叠加，最关键的问题来了，咱们交易员应该怎么应对？买点黄金避险，我相信大家都懂。但是对于交易美股的朋友来说，这会儿可能稍微有一点点分裂。科技股看着好像还行，但是基本面风险又摆在那儿，怎么办？回顾过去，我们发现政府关门这类事件其实很少能够对美股造成长期伤害，标普500通常也在风波过了之后就很快的能够涨回来。所以我的核心逻辑就是3个字儿：不要慌。短期内我个人会做好3件小事儿。那第一点就是确保手头有充足的流动性，尽量去避免市场波动导致被迫出仓。第2点呢，就是适当去思考偏向防御性的板块配置。那第3点就是避开过度依赖政府合同的公司，特别是那些现金流可能会支撑不住付款延迟的中小公司。所以总的来说，核心思路就是用充足的准备来应对短期的不确定，而不是基于恐慌做出长期的战略调整。市场的噪音终究会散去，而基本面的逻辑总会回归。那么最后，在数据真空和成本推动型通胀的双重压力之下，你对市场后续的走势怎么判断呢？咱们评论区见。